你就是森下。混天魁，你这个刽子手，侵占我们的国家，杀害我们的人民，你也有今天。曾经说过，我要亲自手刃你，要为那些被杀害的人报仇。冯天魁仅用一个团，就歼灭了日军最精锐的连队。他亲自前往战场解决负隅顽抗的森下。冯天魁连开数枪，为好兄弟饶国华以及川军将士们报了仇。随后就立刻转移部队回到了宣城，根本没有给日军反击的机会。这也是中岛师团侵华首次大败，日军对川军冯天魁的仇恨再次升级。冈安顿不久，冯天魁就又接到了新的任务，军委会命令冯天魁撤退。南京的守卫全线崩溃，日军长驱直入南京沦陷，军委会命令66师转战山东临城，加入第22集团军。冯安徽宣城到山东临城，至少要1000多公里，我们从山西第二战区到这儿辗转了几千里，从四川出
虽然川军名义上属于国民革命军，但却一直是人嫌狗不待见。老蒋既不给粮，也不给枪，上至武器弹药，下至军装军服都是川军自己制造的。第一批出川抗日的几十万川军，穿着短裤草鞋，背着老炮筒，热血沸腾的就出发了，没有交通工具，每天徒步行军100多公里，折腾了40多天，才最终抵达和日军交战的前沿。可现如今南京沦陷，抗战在即逢天魁别无选择。1937年12月10日，日军对南京发起全线总攻，最终因为指挥系统混乱，各部队各自为战，给了日本人可乘之机。南京最终还是失守了，日军在南京开展了连续8个月对30多万的战俘和平民震惊世界的南京大屠杀。冯天魁的部队还没进入山东，山东省主席韩复榘就给他发来电报，希望能和冯天魁尽快的在临城会晤。报告，向老子一跳，好，他们过了长江，很快就会过来。
他守黄河，可是却把他的大炮都收走了。济南失守，老蒋把我骂的是狗血喷头，可南京失守呢，他怎么连个屁都不放了？看得出来韩复榘对老蒋的意见很大，但此时他不知道韩复榘身边到处都是军统眼线，正是两人的这次见面差点将冯天奎拉下马。远看泰山黑乎乎，上边细来下边粗，如把泰山倒过来，下边细来上边粗，你说怎么样？韩复榘为了向冯天奎证明自己不是传闻中那样不学无术，特意为他吟诵了几首自创的诗。冯天奎听得直挠头，但也不好直接说明。韩复榘一首诗还意犹未尽，觉得不能够充分展示他的才华，紧接着又展示了一首：大明湖湖名大，大明湖里有蛤蟆，一戳一蹦的。我的天哪，这诗写的看起来，兄弟，我得对你得刮目相看呀。韩复榘一口气就朗诵了四首诗，把冯天奎佩服得五体投地。想到自己曾经用一架破飞机成立了一个海陆空三军，都不及这几首诗来的荒唐。韩复榘向冯天奎解释，当时日军进犯山东，自己为何不发一枪而逃。他说自己也和日军打过恶战，参加过沧州与德州的抵抗和桑园车站的战斗，而且仅仅德州一战，自己的兵力就损失了一半。然而他和老蒋的矛盾由来已久，韩复榘不想让老蒋插手山东事务，老蒋就到处造谣编排他。西安事变爆发后，韩复榘公然给张学良发报，表示愿意出兵一起对抗中央军。这件事让老蒋结下了很深的怨恨。全面抗战爆发后，韩复榘想保存实力，故意与日军周旋，但他心中也有抗日的想法。他拒绝了日军劝降，也拒绝了山东独立。虽然因为他的战术，济南、泰安和济宁等地接连失守，老蒋让他守住黄河，可是却调走了他手下的所有大炮，最后使得黄河失守。这一切都是内战的后果。不得不说，韩复榘在山东的政绩可圈可点。在韩复榘执掌山东以来，他大力推行教育改革，山东的禁毒也是全国最严厉的。天奎啊，你也深受老蒋之苦，有好几次差点丢了性命，我一看着就知道咱们有共同。但冯天奎明白如今的形势，举全国之力抵御外敌才是重中之重，加之如果真的让老蒋下台，
他们目前并没有更合适的人选代替，所以冯天奎并没有答应他的邀请，也退还了他所有的东西。老蒋对韩复榘也视为眼中钉，于是他想杀鸡儆猴，拿韩复榘开刀，借以商量第五战区徐州会战事务为由，在河南开封召开高级军事会议，让韩复榘和冯天奎赶赴开封参加会议。击鼓师团刚攻下泰安，正向曲阜进军，同时板垣师团也赶往曲阜会合，他们将在徐州展开新的一轮战斗。老蒋之所以让冯天奎一同前往，目的在于想让冯天奎举证，再去开封参加军事会议。冯天奎劝说韩复榘共同作战，韩复榘身为军人也明白大局，就同意了冯天奎的作战计划。但当他们刚到开封，老蒋就派人将韩复榘抓了起来。我们抗日是全国一致的，这应该是我们每个将领义不容辞的责任。可是又有一个高级将领放弃了山东黄河天险阵地，这个责任应该有人承担。老蒋说的这个人就是韩复榘。随后韩复榘便被押上军事法庭，同年在湖北武汉执行了枪决。老蒋为了处决韩复榘，还让贺伯光劝说冯天奎举证，这样才是出有名。他跟老蒋有矛盾，这个证人我不能当。戴笠心狠手辣，这你应该知道。你要是不做这个证人，你就不怕他翻脸无情，把你砌进水泥，埋在这里，让你永远跟养的金鱼作伴。但冯天奎骨子里就是正直的人，如此落井下石的事情他是做不出来。正在贺国光以为老蒋会因此事迁怒冯天奎时，却不知冯天奎的作战计划让老蒋刮目相看。我们从韩复榘身上搜出了一份作战计划，是你搞的吗？没错，是我搞的。怎么了？你在这份计划中预判日军的进攻路线和兵力分配非常准确，委座看了以后非常欣赏。他要召见你，他想听听你的意见。家贫思贤妻国难思良将，老蒋并没有为难冯天奎。老蒋为了鼓舞国人抗战士气和挫败日军锐气，制定了一份更庞大的徐州会战方案。冯天奎再一次与中央军并肩作战，因为冯天奎被中央军出卖过一次，他便再三询问贺国光汤军团的可靠性。贺国光再三强调汤恩伯十分可靠，让冯天奎不要有后顾之忧。历史也总是惊人的相似，这一次冯天奎的66师被送进了万丈深渊。谁？你怎么跑到这儿来了？我想洗个澡，你帮我看着点。郑冲被眼前活色生香的一幕羞得满脸通红，他低着帽带脑袋走出山洞把风。在长时间的并肩作战中，郑冲对于风平的感情也逐渐升温，他们之间已经不再是针锋相对，甚至在山洞外听着里面的水声，为风平安排了背景音乐。你现在这样子真的很好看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平时不好看吗？风平故意打趣他，郑冲也被风平逗得不知所措。面对跟平时完全不一样的风平，现在只会傻笑。告诉你个秘密吧，那天跟师座谈话谈到最后，他突然问了我一个问题，他问我想不想当他的儿媳妇。在一起经历生死之后，郑冲的思想也逐渐改变，他也开始相信只有共产党才能救中国。另一边，冯天奎给韩复榘的作战计划被日军间谍窃取，击鼓看完作战计划后更是对冯天奎心生忌惮，因为冯天奎的计划一旦成功，他的整个击鼓师团将毁于一旦。但老蒋并没有采纳冯天奎的计划，而是迫切地与日军发起徐州战役，但这让击鼓更加坚定了除掉冯天奎的想法。于是他命人在开封拦截冯天奎的汽车，司机王八头让冯天奎下车躲避，自己却开着车为他吸引日军火力。狗日的小日本，老子给你们拼了！最终连人带车都壮烈牺牲，这也为他的父亲老王头背叛冯天奎赎罪了。冯天奎死里逃生，正好到达了汤恩伯的辖区。汤恩伯见到冯天奎就是一顿彩虹屁，两个人按照惯例进行了一顿商业互吹，才进了司令部喝茶。汤恩伯还特意展现一番自己的军人本色。大部分人一听说日本人就望风而逃，什么东西？军人是干什么的？就是要血染荒沙。冯天奎对于汤恩伯的这番话很是受用，他庆幸汤恩伯和他一样都是决心保家卫国的好军人，也更加放心汤恩伯作为他的侧翼。有汤司令拦住日军的板垣师团，不使得侧击我临城藤县防线，我就有把握阻挡正面的击鼓师团南下。我至少会拖住他7天，使徐州方面能有充分的时间来调动兵力。你放心，我汤恩伯就是你坚强的后盾。汤恩伯有句格言，要有菩萨的心肠，也要有屠夫的手段。很明显，面对冯天奎，他用的就是菩萨心肠。此时的日军已经发现了张庄这个重要战地，还好有村民及时发现。冯天奎得知后也立刻派郑冲和风平前去。乡亲们都停下来听我说，日本鬼子摸进庄里，被我们给消灭了。可是他们不会甘心的，他们在我们的土地上到处烧杀掠夺，所以这个村庄也是不安全的，你们必须赶紧转移。原本已经带着部分村民转移的风平，得知日军已经增加了援兵，又折返回去帮忙。郑冲的部队也被小鬼子用毒气攻击，全军覆没。小鬼子占领了张庄，开始在村子里大肆杀戮。风平赶到时，村子里已经乱作一团，而且他也只有一个人。面对众多的敌人，风平也在枪杀了几人后中枪了。他在倒下的最后一刻，一枪击杀了日军的将领，才让村民们逃出一线生机。郑冲这个时候带着援兵赶来，但风平
亲已经因为伤势太重壮烈牺牲了，一对刚表露心声的恋人便从此阴阳相隔。冯天奎得知风平牺牲，心中也万分悲痛，他坐着与郑冲聊了很久，竟还说出了这么多年来的秘密。其实老蒋派我来就是一步棋，他担心你会投共，所以派我来监视你，也监视这支川军，包括冯平。结果是你还没投共，我要投共了。与冯天奎和风平接触那么久，郑冲早也已经耳濡目染，加上爱人风平的牺牲，更加坚定了他对共产党的信任。我早在十几年前军阀时期就认识共产党了，你怎么知道我不是呢？